欢迎收看台湾新眼界，我是阿明詹伟民。今日咱这位来宾哦，刘一峰神父，伊讲卖个叫伊阿独啊，伊是正港的台湾人。咱知影2017年伊正式规划做咱台湾的国民，嘛摕到咱的这个身份证。咱看到1966年，伊从巴黎外访团教会派任，离开法国家乡散步的利用。这25岁，这个刘一峰哦，坐一个外月这个船，来到1万多公里的这台湾。伊讲哦。自伫马赛这个港口坐起哩要前往这个亚洲的船，伊就决心要来属伊是台湾人咯。50多年以来，除了传教，伊嘛帮助真济台湾人、华人人吼。伊讲这只是伊该做的这代志，照顾别人的困难哦，就亲像伊家己的困难共款，一生奉献为众人，红鸾玉立台湾情。今日台湾新界文化新台湾，要来带你看伊的故事。这是花莲县玉里天主教堂，负责人是79岁刘一峰神父。伊自1966年25岁就来到台湾传教，这一点都超过半世纪。多年来，伊亲自为在地从事各种社会服务，也成为花莲玉里人人口中有求必应的神父。迄个时阵，院长问员工：恁若会使？家己决定你想要去倒一个国家，你要选倒一个国家，是因为迄个时阵我有几若届有看到杂志内底是关于台湾的消息哈，是有几个神父带上来台湾传福音，有写因有写有些伫咧杂志内底有写关于台湾的代志，所以我感觉哇，伫台湾有较济民族的文化啦，是风俗习惯啦，拢无共款，所以我说一定有趣味啦。这个有写我若会使家己选，爱去倒一个国家，我就爱去台湾。刘一峰神父伫厝内是排第2个。有阿兄甲弟弟妹妹，出世的时阵被担任修士的阿姐抱去受洗，了后这位立志成为神父，并且想要前往亚洲传教的阿姐，因为离厝大战煞身亡，刘一峰就继承伊的位置，为法国巴黎大学神学系毕业，做完兵了后，成为传教士前往亚洲传教。伊来到神墓中的第一志愿台湾，并且奉献一生。以前我还没来的时候，我就觉得是吃饭第一，然后再来工作。可是神父后来告诉我说，服务别人是第一，吃饭是第二。你因为在服务的时候呢，你就会在别人的身上得到天主的恩宠。那对于刘神父，我在他身上看到的是，他应该是在他的字典里边没有 no， 只有一个是。只要别人有求于他，都是是，从来不会说 no。来台了后。刘神父除了接手花莲玉里天主堂，收容身心障碍者的安德启迪中心，更较重要的就是伊也同时经营资源回收场甲二手商店，互当地价收入好、真种真事、经生人等弱势族群会当有工作、赚生活费。这就是因为社会各阶层，每一人的艰苦，有足侪人看袂到。有当时是一寡社会救济社会福利，无法度顺着原手的这个空间。所以刘神父的顺路来帮忙因，来，互伊去食，搁互因工课做。比如讲，咱过去捌犯错，是教到咱出家的一寡更生人，因这个人因为过去犯错的所在。足济因的家人，包括咱的社会，
完全较无得去接受因。这个人来找神父的时阵，神父都互因慷慨，互因零用钱。每一天来到教会广场分类本数、搬运资源回收的人，这大多数拢是维持社会基层、经济条件较差的人，甚至也阁有无法度融入社会经生钱。虽然教会收入无济，但过老一方神父坚持，只要因愿意做，都一定会互薪水，会当互因维持上基本的生活开销，同时也透过一直帮助他人，实践自身信仰的精神。一生奉献为众人，洪乱玉里，台湾正经真欢喜。咱邀请到咱的老一方神父，神父你好。哎，你好，大家好。哇，你讲卖叫你叫你这个阿德啊，叫你是正港的台湾人啦吼。哎，就因为我住台湾50多年，住法国敢若75年呢。等于有2/3的时间拢伫咱台湾啦吼。有影，真正无简单啦吼。伫台湾，嘛互你这个身份证啊吼，互大家看一下啦吼。真正无简单，2017年规划着咱的这个台湾人吼，你的这个身份证你有查来无？有啦吼。有。哇，真正无简单。哎呀。哦，爱甲这个号码查起来吼，这是你摕到这个身份证。我会记你迄天，你有讲到吼，你迄天穿这个西米露真缘投，你讲你是新郎，台湾是你的新娘。哦，对。谁人迄当阵会讲安尼话？因为我迄时阵在台湾住50年，51年，拢无得到身份证。我迄天，本来是我是爱台湾啊，不过无正式的这身份这部分啊吼，所以你感觉啊50几档啊，谁人台湾政府也无要互我一张这个身份证安尼？哎对，伊讲得到的时阵，我感觉我更较属于台湾啊。更较属于台湾。其实你25岁坐船要来台湾进前，你当阵就是讲我本地我就是属于台湾安尼。哎对，这是54年前的伫法国的南部，马赛，这阵到过人吼，嘛是爱。差不多34天。34天，一个月吼，喺海顶，喺上厝无？迄当阵。哦，较趣味啦。较趣味。哎，对。安怎讲？就是讲样，这伫船顶哈，嘛会使，嘛有会使做较多代志啦。我上爱的是去游水。去游水？不是海内底，是船顶的。船顶去游水。游泳的所在。是，啊，听讲你伫船顶吼，其实咱讲伫坐这个法国的船啊，来到这个香港去啊转换这个英国的船啊吼。哎对。这伫法国的船的时阵，冇有啉水嘛，不是有啉酒，葡萄酒吼。葡萄酒啦吼。到香港换英国的，拢无酒，拢是啉茶。嘛是真好啉啦。是嘛是真好啉啦吼，就是讲无共的这个船顶吼，做无共款的这个代志。但是你来到台湾啊，都要开始正式来做这个传教啊吼，一开始会真忝头无？我太相信爱学一出啦，本地的语言啦。是。所以来台湾无偌久，敢若1礼拜就去新竹。去新竹。台省是学国语啊。不过我过几年，我迄时阵我伫花莲时，我听别人讲的，除了国语以外，有别种的语言啦。是。是我过6年，我有登去新店，有一出啦闽南语啦。哦，所以语言来讲，你真正有天分。尤其咱讲花莲这个所在啦吼，毋但有这个台语，佫有真侪这个原住民族这个语言。哦，阿密斯、布农，你拢晓讲？哎呀，小看了。小看了哈。阿密斯，是因为逐工就个民族会啦。是。所以一般的需要工业会。
会使，不过较深的个袂晓。这 felicitation 会晓，这个讲这个问安吼，请安问好，拢会晓啦吼。其实咱讲着吼，因为咱讲花莲玉里伫遮吼，你嘛住50几栋啊，内底真济这个原住民族的这个朋友，你吼真正是电话拢爱扎伫身躯顶啦吼，就是随时有人讲啊，辛苦，我才可能爱你斗3工啊，逐工拢爱接这款电话。我唔知啦，唔敢讲啦。就是有时啊，人爱找一个大个所在啦，所以因有打电话给我啦，因为我嘛有甲几个人熟悉，所以会使问讲，恁有会使做这件事啦，有别人需要啦，因为阮有几个宿舍，会使接受人来住啦，特别是阮做回收的工课啊，有诶来玉里找工课，不出来好住啦，所以阮嘛是有准备互因啊住的所在呢。是，都无住，无通好住，找你，啊无电嘛找你，无一定啊，无一定有接过。对，尽量啦，毋是。我其实，我伫玉里也是较久的时间啦，已经30多年啊，所以拢熟悉啦。所以若无若需要修理电啦，我知影爱叫什么人来修理啦，毋是我家己修理个。毋是你家己啦吼，但是这个做资源回收，我看你嘛是做真济。袂啦，就是难啦。上重要是就帮助人来。找工课啊，我做回收的工课是，你学差不多几点钟久就会晓啦。有用要爱分类啊，就是什么铁啊啦、塑胶啦，慢慢的就真紧就会晓了。是，所以吼，这个帮助人的这个基因是对倒位来，爸爸还是妈妈，还是规个这个厝内？爸爸妈妈都拢有啦。安怎讲？对，因为爸爸妈妈是。因为心动嘛是较深哈，因为是较爱帮助别人，所以我伫家庭遐嘛有看到因安怎做，我就跟对因安尼做啦。我记得我细汉的时阵，伊个时阵是战争哈，第二次世界大战呢，未结束啦，所以有诶无3家人无帮好食啦，阮遐帮较照顾，无面包好食啦，所以有诶人嘛去阮遐，因为阮遐嘛是有农场啊，有种菜啦，有所以大概阮妈妈那。常常嘛有教会因啦，因为所以我来台湾的时候感觉，我细汉的时阵有一个理想的家庭，所以有诶到台湾看到有诶无家庭，无所以到15外岁的时阵，因在找即个家庭共款啦，有时候找无。所以有做的路无什么理想啊。所以若找阮的时阵，阮跟伊讲啊，起码恁来，这是一个大家庭，因为阮有起码有70外岁的人在做回收的工课。所以你来，环境里，不过你无有时咧有条件吼，因为我跟伊讲。阮拢是对各种的所在来，所以爱互相尊敬哈，互相尊敬啦吼。所以咱看到即阵咧做的这个代志，甲过去爸爸妈妈互你的这个影响，真正有够深的啦吼。咱嘛讲这个过去，你来这个台湾遮久啊吼，进前伫妈妈也未过往进前，每2礼拜会写批互你。不简单吼。所以这个妈妈就是安尼吼。虽然我已经大汉了，离开伊的时阵已经几个月了。是，不过为了救因妈妈，看因的后生50岁嘛是因的，囡仔哦。所以我离开以后，
逐2礼拜就写批互我，是，我是甲便当是出啦，你较便当，一个月会批啦，嗯，大概伊的批内底些东西讲，原厝的代志啦，是，佮发生伫法国发生什么代志啦，就简单的拢简单的吼，安尼写36年，哇，伊个时阵就半辈真紧就离开这个世界，不过一个妈妈的心哈，就无改变了。妈妈的心无改变吼，啊，其实爸爸妈妈头拄仔嘛讲到，因对你的这个教育也好，还是讲奉献也好，这个精神也好，拢是自因遮来看到的吼。啊，其实啦吼，你有去登去法国去找爸爸妈妈，迄当阵要分财产啊，讲要互你1分啦吼。对。啊1分你尾来安怎用？还是因安怎甲你讲？所以本来伊讲啊，因为阮是4个，有一个阿兄，第2个是我的，第3个是个小妹，第4个小弟，所以阮爸爸讲，你是虽然是住台湾花莲，你爱你的财产一部分嘛是得去，花莲的是你是属于台湾，是安尼讲的。所以当阵已经甲你安尼讲啊，你本早讲我无爱，你分互这个其他的兄弟姊妹的。对，我本来是讲爱个教会呢。对。啊，但是这个爸爸安尼讲。爸爸妈妈，你讲说，你嘛，小弟台湾一定要得去台湾的。所以旧年我有登去啊。因为来的时阵是逐6年登去一届，后来就因为。较方便啦，飞行机什么做飞行机，差不多在13点钟就会到位啊。是，所以起码逐3年会使登去。不过起码因为爸爸妈妈无伫咧吼，普通是我旧年登去时，3礼拜去看阮兄弟姊妹啦，亲戚朋友啊，就登来，3礼拜以后就登来。是，就是讲也是会当搁登去。咱讲法国家啦吼，毋免像过去坐1个外月这个船，交通较方便啊。但是这个过去嘛是讲爸爸妈妈互你这个情吼，你还阁真深的吼。对，所以这旧年阮本来有土地啊，买出去啊，所以毛分4部分啦，阮哎呀嘛有我所以嘛钱剩的钱买。过来啦，过来台湾啦，过来台湾对。所以这个阿兄也好，还是讲小弟小妹也好，其实拢知影你伫台湾做遮尔这个伟大这个代志，所以嘛是继续甲这个精神是希望传互你台湾都继续奉献伫咧。这为着财产拢无发生什么冲突啦，有影啦吼。因嘛是爱我转来啦。是，所以咱看到这个老一方幸福，这个规个家庭拢充满着爱啦吼。继续咱们来传。大家来看讲吼，其实伫咧花莲遮啦吼，头拄咱师傅嘛有讲到着，就是讲吼，遮有需要帮助的人真济啦吼，但是爱互相尊重啦吼，咱先做来看。当年伫花莲局里做社会工作的老一峰师傅，并毋是一直咧做慈善，伊上重视的其实是培训弱势，有一个专长，互因未来会当自力更生。所以除了教会例行事务之外，伊也设法为在地创造更较侪的就业机会。因为遮的几十个人拢是有问题，有一些问题人，因若入去社会就爱做工课较困难，所以阮在遮是嘛是带咱的阮的中心吼，安德中心也是做回收的工课，大家拢真紧就会关系会晓做了，不过有的人会使入去社会，因真就无问题。我较爱遮入来的人是需要因特别阮特别的照顾，较有意义啦。这座资源回收站，就是老一峰为赞奖金书更新前家有董事长囡仔定志刚所成立的。
内底大约有70多名的员工，这每一个人拢有家己的工课，有的负责清洁整理二手衫啊甲物品，有的负责分类管啊，也有人负责各种机械设备的拆卸。也毋过无管什么人，讲起老师傅，大家拢真感激。伊伫阮生活中哦，就我朋友，啊，佮真好的长辈啦，吼啊，阮的需要伊拢看会到，啊，拢不时会斗相共，啊，帮助阮足济，吼啊，拄着痛苦的，啊，拄着生活的问题，拢会去甲阮斗相共，去甲我安排工作安尼。我较早是从头较听的人物啦。哦，啊，不是哦，拢惹麻烦互伊，啊，伊不断的鼓励啦，哦，啊，无放弃阮这拄管厝啦，还是酒的啦，食药啊，伊拢无放弃，啊，不是你伫阮身边你帮助阮吼，行过去啊，较痛苦的时阵，啊，嘛爱感谢伊，互阮的帮助，互阮这俄罗斯家庭哦。你很棒啊！苏先生，当然不是吗？你不知道？不是，我们也有一个人那边，他拿去那个养鸡场那边连诊，用那个马达去抽水。回收站虽然帮助真多人，也毋过现实却是，伊的仓库已经连续2年遭到不明情绪爆破，300多平的仓库一个也烧了了，重打击辛苦甲职工的信心。好佳在消息一传出，伫短短36天内，就拥立大笔的善款，互老玉峰辛苦真感动，甚至主动拍片感谢各界善行，仓库也开始积极的重建中。我来代替我们的同仁，感谢你们安全。很慷慨的把你们的一些钱寄过来，我们觉得现在够用了。所以如果还有多余的钱，也可以帮助别的慈善机构、别的单位。非常谢谢你们，也祝福大家身体健康，也心里平安喜乐。谢谢。即摆目前铁工的部分已经完成，因为当时这个媒体就报道了后的时阵，省府并无对外募捐，所以这个咱台湾的这个爱心人士就提供阮资金，哦，大家拢会捐资金，互阮来做修建的动作。目前厝顶的部分，哦，啊，甲这个木工的部分、土水的部分，哦，啊，水电的部分拢在进行当中。在阮的这个设想是看伫5月中旬以后，看有法度来完工无。老师傅所做的代志，敢若用自比来讲，无定着也无够到达。伊有意识的设计各种帮助弱势方法，并且亲自带领所有人达成目标。俗语讲得好，互伊鱼食，不如互伊钓竿啊，教伊安怎钓鱼。为老师傅的身上，就当看到这句话见证。起码有70多个人在做迄种的回收的工作。是。嘛有车，有人送货车货管啦。因为台湾人较慷慨。较慷慨啦吼。大个所在，拢有较侪人倒脚手，行技术来起来讲，安尼免人讲究有搞位机来修理哈。所以起码够需要差不多1礼拜就会完全修理好。一生奉献为众人，红鸾玉立台湾情。继续，咱们来请教新妇啦吼，就是讲啊，咱伫这个花莲遮尔久啊，嘛成立吼，这个咱讲有真济这个工作站做回收的啊，你只要有人打电话，你讲啊，遮有回收，你就亲身会去啦吼。哎对，我本来带乡到台湾花莲的时阵是做我感觉伊个时阵上重要是。照顾学生，因为那时候学生，这是50年以前，50年以前，是学生拢
爱读书，毋过因有时伫厝无迄个读书的环境哈。是。医生讲，伫花莲嘛有准备，就看册的所在。后来过几年，就第三站是到我是到有历时阵，是就无有时阵无共款，就有时阵有的人无找无工课。所以到台湾的政府开始注意环保，人对环保，人向外的环境哈，是，所以阮感觉这是真重要，这阮开始将物件组织做伙来做分类的，在所以以后就卖掉了后，就将低调一钱，让交互较需要的人。是。不过今年过去今年就物件愈来愈济，愈来愈济啊。对，所以有人来找阮，就跟因讲啊，恁老大家来做工课，逐工8点钟过时间来上班，所以会使得到这出来钱来，就安尼开始，起码有70多个人在做迄种的回收的工课，是，嘛有车，有人送货车货管啦，因为台湾人较慷慨，较慷慨啦吼。啊，毋过咱讲过去，即个咱讲回收场遮有侪届着回收啦吼。哦，对。嘛真痛苦，但是讲其实一个啊，即个捐钱的人真侪，但是你拢无主动去宣传讲爱募资，其实咱台湾人真正有爱心吼。对，真有影啦，这是两个月前的代志啦，这应该是阮的人无欢喜就安尼开始，不过是无要紧啦，是过去的代志。不过上重要是，迄阵台湾人对台湾各个大个所在，拢有较侪人斗下手，是行技术来讲，所以安尼免人讲就有够的钱来修理哈，所以起码够需要差不多1礼拜就会完全修理好。哦，所以讲回收场这个本早着回收，啊，搁1礼拜就当这个恢复好正常啊。对。有影啦吼。啊，其实咱头拄嘛讲到，其实咱讲这个是有的人是家己吼，这个放火去烧咱家己这个部分。你过去吼，这是毋是会感觉啊有淡薄仔失意？因为这款代志，你家己会感觉？对，本来看到当回收处，感觉哎呀，不过马上讲哎勇敢的来面对啦。所以过去回收处了后，那一个星期拜六，是过去2天拜就做伙来整理，整理了后就有较侪台湾人有行起来，所以马上开始修理哈，到起码会使用啦。是，对。真正是无简单吼，无简单，台湾人的这个情吼，嘛有对你的情吼，就是讲你伫吼台湾奉献遮久啊。是啊，就阮遐的人，阮遐的人嘛需要大家人的帮助啦，因若无就较困难来过生活啦。是较困难来过生活吼，所以好你较知有拢讲吼，真侪这个传教士也是讲神父来到咱台湾遮吼来帮助大家啦吼。啊，其实吼我嘛看到侪影片吼，你伫这个教会教人安怎唱歌吼，丹田爱有力，这是爱什么时阵才会来唱？要跳，拍摄了。我听你讲有这个哈拉乌，这个一条歌啦吼。这条歌你会使唱一下无？不是阿鲁埃的。阿鲁埃。这是要哪唱？会使唱歌。会使啊。因为起码有伫玉里无人会晓唱歌。Alouette, gentille alouette, alouette, je te plumerai la tête, je te plumerai la tête,
et la tête, alouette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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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entille alouette, alouette, je te plumerai. Go， 较长，较长，真好听呢。对啦。什么场合会教人唱这条歌？好，是大概法国人细汉的时候就会晓唱歌啦。囡仔时代的歌。哎，对对，是讲鸟啊哈，会故事啦。是鸟的故事。啊，咱嘛看到其实吼，这个咱讲新妇，你伫咧天主堂内底吼，其实咱看到讲一种融合伫内底啦吼，无共款的宗教，拢是一种尊敬啦吼。哎，对嘛是哎安尼啦，因为阮起码这条会帮助吼，拢无分宗教信仰啦，讲道教啦，佛教啦，是基督教啦，拢做伙帮助需要帮助的人。当然是家己有伊个信仰吼，毋过做伙来合作来帮助社会个需要的人的，这是真理想啦。是真理想啦吼。是安怎我讲着讲这个无分宗教，无这个界线伫咧吼。伫咧这个咱讲教堂内底，有看到这个道教还是佛教这个歌仔顶，啊边啊吼，佫有放咱讲这个中华民族的这个神主牌啊啦吼，会当看到讲真正是无界限啦吼，无这个界线伫咧啦吼。安尼对啊，就是因为爱配合遮个风景哈。是。哎对。国家的风俗习惯啦，嘛是爱接受哈。是，因为阮对别个国家来台湾，上重要是爱看台湾的就是生活的风景啦，风俗习惯啦，拢爱接受。是，甲信仰是无拢会下啦。所以一开始这个传教来台湾，啊，到即阵50外冬啊。你感觉你的改变是啥物？还是讲这个规个台湾，互你看到的改变是啥物？就是讲，最重要是，我看大家人为着这个目标吼，会使做伙合作的。起码，咱的目标无论是就无分宗教信仰，是爱所有的人会当过快乐的。过平安的生活吼，所以我想讲，对几十年以前吼，到起码拢无买几公斤的米，拢是别人安尼送互阮，来帮助安德支持中心啦，过是阮的做回收的。工课的人吼，是拢是佛教还是道教的人，拢教互阮吼。无分宗教吼，佛教、道教，拢会捐一寡这个物资，互咱的这个安德启智中心。对，所以有影会互相尊敬，这是真重要。真正是互相尊敬吼。啊，其实咱讲吼，你25岁迄当来到台湾，啊，其实吼有你的好朋友。咱讲孔凡月吼，这位先生啦吼，伊讲你26岁来到台湾的时阵，大家拢讲啊，你的这个华语可能较讲无清楚，但是吼，真侪人吼，拢去教会听你传教。敢有？伊安怎讲？伊讲吼，尤其是这个查某的这个教友出席的人吼，偏济。因为你迄当阵真正缘投。唔知啦，我唔知。歹势啦。唔知哦。但是看你的这个相片，真正是缘投。我伊个时阵，当然有常常甲少年的做伙啦，拢是办是做伙办代志，毋是讲谈恋爱，毋是。其实咱头拄嘛讲到啦吼，就是讲自迄当阵坐船来到要来台湾。就是属于台湾啦吼，对。啊，其实咱讲2017年嘛，摕到咱这个身份证，啊，对台湾，你已经决心无要走啊啦吼。对，我本来这阵来台湾的时候，我知影啦，除了这个政府不爱我啦，以外，我一定会留到台湾，直直到上后结婚证啦。对，因为就是感觉
这种爱是是爱感动的，毋是讲不过有时啊到这个年岁，我感觉哎呀，不一定我若判病，对别人来讲是这个负责啊，也因爱照顾我较歹势，所以有时看到有我对外国来的修女也是神父，到要走无去啦，讲因想要回去因的国家，因的惊伊那半病以后，台湾的人啊需要照顾因啊较歹势啦。哦，但是袂啦，咱台湾人嘛是真有爱心的啦。但是这个咱讲身躯遮尔啊，这个健康一定无问题吼。到起码会继续。我以后唔知。会来继续替咱台湾来服务啦吼。真正是已经79岁啊，要80岁啊吼。特别80岁。真正真健康啦，尤其咱讲，逐工几点啊起床？5点半。5点半。本来伊想讲爱较早爬起来。较有精神。较有精神的啦吼。咱嘛看到其实哦，身躯伫遮啦吼，真正是做到这个咱台湾人的这个一个精神的这个表现啦吼。咱嘛继续来带大家来看讲，其实除了这个回收站哦，也佫有这个汉万囡仔和4大人40-50岁来带的这个部分，咱先做来看。老养神父来台接手的安德启智中心，服有身心障碍囡仔有所在通住，也安排活动甲课程，互因上替因找工课。伫几年前，老养神父甚至也成立用伊的名安养老人启智人口的安德颐红园，安顿因的一生。后来几年前有阮看到安德中心的因慢慢啊愈来愈大汉的，有的已经特别50多岁啊，所以因家需要特别的照顾，才决定去另外一间中心，就是颐丰园。所以颐丰园起码是为着45岁、50岁的人以上哈，对，已经开始受10多个人慢慢安尼一个安尼进来。伊上后讲一句话，你正要找伊的时阵，伊拢讲神父你安尼想无？伊讲没关系，我可以。这是伊的口头禅，伊拢讲没关系。我会记伊有一届去用采访的时阵，伊讲，伊介烦恼讲，伊足毋甘要看讲，即摆社会遐进步啊，佫有人无通好住，有人无通好食啊，所以阮中心的囡仔介济拢已经拢超过40-50岁啊。因超过40-50岁的时阵，因厝内底的人嘛拢介大、介济岁啊。厝内底的人拢会烦恼讲，后盖我若往生的时阵，我囡仔要安怎？所以神父都想讲，伊嘛是有想到即种的，有想到遮，所以伊就赶紧看想办法，去另外去一个颐丰园。无意外，伫狱里的任何人讲起老养神父，拢显示出感谢心情。伫安德启智中心服务的老师当然也无例外，想起一切，甚至是感动甲一肚后甜。讲实在。神父毋是干那对遮其中心的囡仔有即种的感情，像伊对阮教育的家庭嘛，拢是介关心的。3年前阮翁过身，迄当阵介当病，神父嘛拢，伊知影我囡仔较大阵，伊拢介关心我的厝，因拢，所以伊会关心咱。即马大部分的人看到的拢是讲，伊对身上的囡仔。敢若付出的心肝较济，其实毋是，伊是一视同仁。每一个人只要是所有的人对伊有所要求的时阵，伊拢是一定好。所以阮定来看阮天主堂遮，定定拢有一寡人来。神父我无所在好住，神父我无工课好做，伊都暂时甲收留，互因一个工课做。老神父的作为也影响真侪人愿意加入善行的行列。有当地妇女就主动甲神父合作，经营以神父家乡为名的家己布列塔尼二手博物馆，回收部分天主堂的物资，互原本只会当卖互环保公司的回收品，也会当透过在地妇女的骹手，佮制作成全新的衫、牌仔、甲帽仔，化粪扫为黄金。阮遮有一个时标，就是
家在布列塔尼二手布衣馆啊，后壁吼，因为敢若安尼人唔知影，后壁还有一个义理天主堂刘一峰神父的名，所以讲人买出去吼，因就知影讲这史蒂芬家走出去的物件。对，嘿对啊，因为让他们知道，红知影讲吼，这都是刘一峰神父伊的创举就对啊。不论是胜利回收站、营收启智中心、新建安养中心、重建上海仓库，甲上山下海解决村民的各种疑难杂症，老永神父一生为台湾人所付出的，早已经超过一位传教士会当做的。保定着像伊这款无私奉献的情怀，才是真正爱台湾的精神。今日咱真正欢迎讲吼，咱真正邀请到这个玉里的华国爸爸啦吼，来到咱节目现场啦吼，就是讲最近也个出一本新的册，或者是台湾东海岸的这个华国牧者。哦，其实咱嘛看到，咱讲这个科学博物馆邀请咱的神父来做共同的这个编辑吼，这故事就是讲写到过去。这个法国的这个传教士，还是讲神父来到咱台东，还是讲花莲这东海岸这个所在。真正奉献到台湾啦吼，对，这是对70多年以来有53个新法国的神父来台湾来带东部，花莲就是花莲很好困啦，有较济啦，已经离开这个世界了，我还未啦，就是所以有3年前台中的。科学博物馆，对，有一个专家就来叫你讲，将甲我讲，将恁的相片，到互我来看看，所以感觉，这有甲台湾的历史有一出啦关系啊，所以伊将阮所有的相片，万华张啊，就摕去台中，后来伊过来看，把个神父，潘神父咧，也有较济神父有迄个是有翕相哦，所以伊种个相片，甲东部的原住民还是汉人的历史有关系啦。是，所以咱看到真济吼，咱讲神父改变啦，一个改变，就是讲神父。入去可能是原住民族的这个部落也好，还是讲甲汉人吼，这个记录的这个过程，拢是咱过去历史的这个一个阶段的这个定型啦吼。所以你伫遮吼，佫帮衬着什么？这个伊个小姐知影我已经老了，所以我也可以当会记咧较早的代志，会较紧问我讲，若无我若走了后。那个别人唔知影。就是讲咱过去这个50几个这个神父来到咱这个台湾东海岸吼，东海岸啦吼，来到遮真正是传教啦吼，啊嘛甲这个咱头先讲的这个原住民记者也好，还是讲甲汉人社会吼记者也好，拢是咱这个历史的这个过程伫咧啦吼。啊，其实咱嘛看到伫咧信上吼，自坐船开始，到即阵50几冬啊啦吼，啊你感觉这个台湾，互你的上大的印象，互你是啥物？我感觉台湾人对保育来的人有这种的特别的关系啊，因欢迎因有时啊，你若去别个国家哈，你问啊，我会去什么所在？是。安怎去啊？是，普通是，迄人会甲你讲，台上到迄边用正边啊是不过到台湾的时候，迄个普通的台湾人伊讲，来，我带你去啊，无共款啊，无共款啊，完全无共款啊。是，虽然看到伫你身上，嘛真正是变台湾人啊吼，有无？
唔敢讲啦，因为这些爱机器人爱慢慢啊接受本地人的风俗习惯啊，爱想要了解本地人的思想吼，这需要较侪年啦，包括现在特别八十岁嘛，嘛需要较这些时间啦，个了解更较深啦。也敢无够深，还无够深，也无够深，无够深。安怎讲？就是讲，台湾人因为语言的问题哈，虽然会使讲几句话啦，不过无完全控制一个语言啊，或是你若看册，爱看韩文啊哈，是。而且有些对外国人来讲是困难了，是爱完全了解本地人的是较困难。是，我想这个辛苦是较谦虚啦吼。不过咱讲你对一寡这个汉人囡仔，尤其这个40-50岁，其实因伫少年时阵，拢对你对到即阵啊，咱嘛有成立吼一个叫做义风园啦吼。伫咧即内底，咱互伊。一寡吼较长期的这个教护，对，是的，20多年前，有另外一个新妇的，他的照顾遐个囡仔，所以讲21年以前就过身啦，是，所以阮的老板呢主教叫我来继续做伊的工作，所以我嘛是真欢喜甲因做伙，因为。这个起码是不是囡仔啦，起码是差不多70岁以上的，是大人啊，对大人啊，甲因做伙哈，就甲一般的人做伙无共款，因为因拢无什么特别的烦恼吼，因拢逐工拢爱过快乐的生活，是，因若知影你是。爱伊吼，你若可以甲伊做伙，拄着伊时阵，伊就甲你抱。哦，甲你揽咧。哦，对，查甫的嘛好，查某的嘛好。伫因的面啊，会使看到因的心嘛。对，共款是，有些人吼，观念伫面顶吼，甲伫心内。有些有一些无共款的，因无，所以伫因的身上，咱嘛使学到真济，真乐天，天真啊，较天真啦吼，较乐天啦吼，真正是会当看到讲，其实因无烦无恼，互咱这个吼，嘛毋当讲家己伤巧啦吼，有当时啊，伫因的身上，还佫较看到，佫较咱较侪这个欠缺这个所在吼。对，因拢无烦恼，因今仔日就过今仔日的生活。变仔仔伊唔知影，做日的过去啊，所以这是嘛是不简单的，咱一般的人都拢得，就是哎呀，变仔要创啥，还是较侪烦恼，因无啦吼，所以有些嘛有需要，甲因共款啊，甲因学习一下，还较轻松啦，较轻松一下吼，这嘛是咱吼教人做人的这个。人生的这个道理吼，有当时啊较轻松一点。对因的身边个会使看到。咱讲吼，咱除了做这个安德吼回收以外，还是讲这个做这个启迪中心以外，还是讲这个义风园以外啦吼，其实拢是甲这个弱势较有关系啦吼。而且你有啥物话吼，要搁对台湾人甲因鼓励一下无？还是讲吼，互因伫即地搁较侪关怀有无？好啊，第一个我感谢台湾人，咩啊？这是毋是客气的话啊？因为一般的台湾人也拢较关心遐个囡仔。安德技术中心顶建立了39年，到起码拢真顺利来办啦。起码有新的中心的。义丰园，嘛是共款已经开始营运吼，嘛是共款，拢对台湾各个所在，
来有人补助啦，政府嘛有补助，是安尼会使逐工过生活，因为咱拢是做伙来照顾因，因为因需要照顾，那无因伫社会内因无法度过生活，因就唔知要怎做，所以管理下有老师，24个24点钟久，拢甲因做伙，只是嘛好，暗时嘛好，拢甲因做伙，是因为若有啥物代志，爱解有啥物爱解决的代志，老师伫遐就帮助因的，所以台湾人就是爱照顾迄种的人，是爱照顾啦吼，对，是咱嘛看到其实吼，咱讲有人爱来接你的班无？应该有啦。像，也唔知，还是也唔知不过，我是个，唔是我一个人，是甲这人做伙，办阮的代志啦，阮的活动啦，等等。是，这无问题啦。这无问题啦吼。对，我拢无烦恼。拢无烦恼啦。到这个时间了，有一个人来推我继续做啦。所以真正无烦恼啦吼，就是讲咱讲有这款这个心的人，也阁真济。也有较济。所以真正有较济，较济故事吼。哎呀，讲不完。讲不完啊！讲不完。我记得有一天我伫宜兰等火车吼，是伫看报纸，忽然有一个人在边啊，伊开始甲我讲英语哈，我用台语回答伊啊，伊讲你会晓讲台语啊？我说小看。安排，小看啦。后来就开始讲话啦。伊嘛是爱去台东，我是伫玉里落车吼。到玉里时阵，伊甲我讲，我有伊教我一张杯哈，我唔知内底是啥物，所以讲教互你落车时阵看内底是啥物，所以我就甲伊讲再见，看落车看内底吼有4万块。哇！是安怎？因为伫车顶讲关系安德汽车中心的代志啦，伊就安尼就伊来唔捌我，安尼4万块啊，安尼交互我，我本来是伊头一开拄着我。不简单吼，是，所以咱嘛能看到讲，其实吼，济人拢有这款的这个爱心，嘛要吼继续有人爱来传承吼，咱老师傅在这个意志地啦吼，今日非常感谢老师傅来到咱这边现场，感谢，多谢，谢。一生奉献为众人，红鸾玉里台湾情，今日台湾新界文化新台湾，感谢乡亲好朋友收看，咱后回再会，多谢。感谢啊！好啊，真好耍的这个故事。我拢无讲，多谢。我本来想讲过，要无啊？无，真好。没啦，还是啦。袂，咱搁坐一下。好啦。所以这个法国，你头拄讲住伫这个西部。西部的这个部。迄个所在叫做布列达尼。布列达尼。